来，今儿做这个。最好的造型是吧？我最后总结一下吧。刚才我老婆拼的时候吧，我也看着了啊。这个一开始我确实有点担心啊，就这个手掰这个件儿，有可能会在掰的时候把这个板件给掰掉啊。但是事实证明，确实是掰掉了啊，这个地方折了啊。另外的话，就是手掰的话，这个水口还算是。确实是算是比较明显的啊，所以说想要效果好还是得用钳子啊。像这个肘关节和这个膝关节的 C 型扣啊，我媳妇儿都是忘了把这个外边这个扣给扣上了啊，所以说可能是说明书在这方面印刷的不够明显啊。这个因为我媳妇儿就属于这种纯新手嘛，所以说她就犯了这样的错误啊。
然后最后他觉得这个大腿根是那把子，是因为这个大腿根的扭动，他也尽管自己拼的，他也没有意识到这个大腿根是可以扭动的啊，他会觉得这个很丑啊，这个眼部啊，还是这个腰部的这个联邦的这个标志啊，都是没有用到贴纸就可以来实现的啊，所以说真的是，很多 HG 都应该是，甚至于 MG 都应该效仿啊。作为一个资深教老，咱们帮他摆几个造型证明一下啊。这个款式应该属于那种比较经典的款式吧？啊，经典款，就颜色、形象各方面我都觉得很好。唯一的我就觉得他那个腿就特别细长，很有劲儿。你看，就跟那个青蛙腿一样，就他腿再粗一点，然后再稳一点，再有气势一点。嗯，对，这样有这款。那你的意思是我的问题了？另外这款模型还有几个问题啊，一个是这个膝盖的零件，刚才我发现了，确实是真的是很容易掉啊。然后另外一点就是，还有一点就是这个个别的这个关节的这个紧实度确实也有点问题啊。然后包括这个重心的表现啊，站立的问题也有那么一点啊。其他的我觉得确实是非常不错的一台机体啊。不过当然了，你说这些缺点吧，肯定也是绕不开那个课题的，就是这款模型毕竟它只有36块钱啊，我买的时候是36块钱，不知道现在多少钱了啊。那么本期视频福利啊，送出这款 EG 元祖高达啊，这是一盒全新的啊，送出这么一台。点赞、收藏、投币、关注 UP 主，并且在评论区留言，咱们评论区随机抽一个啊。好，今天视频就这么多，喜欢小伙伴可以点赞、收藏、投币，我们下次再见。